4千吨级的顺风艦台北艦今仔日成军，头一只用台湾原住民族号名的远洋巡河船西拉雅号，今仔日嘛举行落水仪式。面对这中共一直咧侵扰，赖总统致辞的时阵是呼吁朝野立委，都爱支持海南七法的修法。请接台。 报幕掀开，总统赖清德正式为台湾第一只5000吨级高纬度远洋巡河船号名叫西拉雅号，强调传承原住民族勇敢坚韧守护家园的精神。呼吁朝野立委面对中共一直伫无明确的所在侵扰，爱支持海南七法的修法，要让海底电缆等关键基础设施能够有更完整的保护体系。我希望立法院能够不分党派，都能够支持海南七法的修法。 另外，第4只国艦国造4000吨级的嘉义级顺风艦台北艦，嘛选伫同一天举办成军典礼。赖总统嘛亲身上艦示导。赖总统伫驾驶室外甲大家握手。台北艦有配3组射程120公尺的高压水炮，也加定海火箭弹系统，支援兵舰转换。同时配置规格相当野战病院顶级的医疗舱，会配置伫中部地区机动海巡队做海上执法、救援救助使用，是我国自主造舰能量的提升，也是我国海上执法能力 与国际人道救援能力迈向高峰的重要里程碑。面对中国海境有10000吨级的军舰，咱方现役上大型的巡航舰是4000吨级，外界烦恼要安怎因应抵抗？ 当你面对这种所谓的用海上的小船去对抗他们大船的时候呢，其实你就放飞几架无人机，其实这个是一个很不错的补强的方案之一啊。专家认为，虽然咱方海巡军舰数量档数甲中国海警有正差，不过借由舰艇搭配无人机形成海空联合战力，渴望有效强化无对称作战的量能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